这个世界有钱人能买到最强的职业，武徒、士兵、刽子手，而穷人只能买到最弱的职业，酒鬼、乞讨者、侍女。男主就是其中的穷人，妹妹为了给他凑到最便宜的转职材料，在富二代家里打工，经常受到骚扰，却忍着不辞职。而大哥患上了肾衰竭，还在努力工作。两个月内凑不齐手术费就会死掉。鬼星上男主看着手表自语，都说使用转职材料后，只要在鬼星上存活5分钟，就能自动完成转职，但那是正常情况。现在他们遇到了人脸兽，怕是1分钟都活不下去。 又一个探险者被杀，现在只剩男主一人了。可前世悬崖后有怪物，他已无路可逃，很快人面兽就找到了他的位置。举起手中长矛就要结果他，男主咬牙：“难道我倾家荡产来到鬼星，就是来等死的吗？”哥哥和妹妹还在等着我回去，可我现在不但没有完成转职，还浪费了全家人的积蓄。这时人脸怪已经丢出了手中的武器，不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为了家人赌一把，去赌那唯一活下去的机会。他冲向了山崖，忽然感觉到身后有东西飞来，他一个侧身躲开了致命攻击，但人也从山崖上掉了下去。就在他 和怪物四目相对时，由于您的行为与赌徒十分契合，恭喜您触发1%获得隐藏职业的概率，现您成功完成转职，祝贺您成为光荣的隐藏职业赌徒。山崖底部，男主缓缓睁开眼，什么情况？我没死，之前受的伤也全好了。这时空中突然出现了一道蓝光，随后一个女人从光幕中走出，英灵及时转职成功，刷新了基础属性，相当于满血复活了。男主惩罚，你是与鬼星一同存在的智脑。随后智脑向男主介绍起了他的职业天赋加倍，您得到的系统 奖励或惩罚都会触发双倍效果，并有1%几率触发超级加倍效果。超级加倍触发时，奖惩将翻至10倍，因为您获得加倍天赋时触发了加倍天赋，因此您的职业天赋也翻倍成了2个。您获得的第二个天赋是超级暴击，您的暴击伤害修改为200倍，初始暴击率设定为 0.1% 再看男主的属性面板，一般人转职后总属性都在20点左右，而他的属性却高达 36点， 这是因为奖励的属性点也翻倍了。想到这里，男主兴奋了起来。正常人升一级加10点属性，而他翻倍加20， 不就相当于他升一级等于别人的2级，还有超级暴击的天赋，只要他把暴击率加上去，那触发暴击的伤害岂不是很恐怖？男主握紧双拳，太好了，这样我就能很快为大哥赚到医药费了。这是一个窗口弹出，系统要求他7日内抵达圣药城完成新手任务，转职成功只是第一步，要成为真正的转职者就必须完成新手任务，而转职者的出现还要从鬼星的降临开始说起。一颗比地球大万倍的星球忽然降临，人类没有发生变异，但动植物却受到了影响，异变成了名为兽神的可怕怪物，他们肆意破坏 屠杀人类，而人类的热武器却奈何不了他们。绝望之际，人类发现地球上出现了许多神奇的光门，而人类进入其中，就会以数据的形态传至那颗比地球大万倍的鬼星。人们来到鬼星后，发现鬼星似乎是一个超真实的数字世界，在这里，人类能转职成各种职业，一旦转职成功，就能获得强大的天赋和属性值，甚至在升到一定等级后，就能把这股超现实力量带回地球使用。届时，人类会变得和兽神一样强大。男主捡起那只怪物掉落的武器，便朝着圣药城的方向出发。他需要谨慎地穿过怪物遍布 的密林，忽然前方的丛林传来一声惊叫，男主赶过去，躲在树后观察，只见男人正被几条毒蛇攻击，他一边挥拳一边大叫，而且声音有点熟悉，只是攻击的姿势有点娘。这人正是男主的好基友原著。男主冲出，甩出手中长矛，瞬间杀死一条毒蛇，接着他冲向长矛，打算取回武器。两条蛇却向他咬了过来，原著大喊：“小心！”这些蛇的速度很快，男主一个翻身躲开了两条蛇的攻击，这一幕把原著惊呆了，居然躲开了。看来我两倍的属性比这些一级路行蛇快多 多了，那么一阵刀光闪过，两条蛇便被他斩于毛下，而男主也收获了3点经验。突然，原著给他来了个猛男拥抱。缓过劲来，男主询问起原著的职业，原著挽起肌肉，我的职业是武徒，武徒是圣药国排名前5的职业，但转职材料也是天价，要5000万。他问柱子：“你不会是借高利贷了吧？”柱子却说：“以后再告诉他。”随后，男主捡起了地上的尸体，在鬼星，很多打到的东西都能换钱。男主也是想以此在鬼星赚钱来回馈家人，而收集到的物品会以卡片的形式保存，以方便玩家交易。就在两人 准备离开时，草丛忽然迈出一双玉足，动静瞬间把两人吓了一跳。只见丛林里走出了一个女孩，那个你们好，我叫苏暖暖，我一个人很难通过试炼，请问我能和你们组队吗？在鬼星危险的不只有怪物，还有陌生人。男主自然是拒绝了对方的组队请求，可女孩却靠了过来，表示她的职业是医生，不仅能治疗，碰见毒蛇还能提取毒液，涂在武器上增加伤害。只求男主不要丢下她。听后，男主也思索了起来，医生这个职业确实没有危险，而且接下来试炼的路上受伤了也需要治疗。 最终，他同意了苏暖暖的组队请求。与此同时，地球圣药国江中城18号鬼星传送门基地数据研究中心里，一个男人正看着电脑屏幕中的数据。这个腕表真不错，能精准定位探险者在鬼星的位置，还能探测鬼星的各类数据，而且越高级的腕表功能也越
三分钟后，苏兰兰和李教授脸上凝重，尖刺显示，苏暖暖身边果然出现了两只人脸兽。苏兰兰心急如焚，一只人脸兽就能屠杀新人。碰上两只，暖暖几乎不可能有生还的机会。鬼星上的死亡虽然只相当于我们游戏里死去的角色，但那种真实到极致的死亡体验会给人的心灵造成严重的影响。严重的甚至会精神崩溃疯掉。想到这里，苏兰兰就要去出口接妹妹。好，第一时间给她做心理辅导。结果刚走就被李教授叫了回来。等等，他们没死，而且那两只人脸兽已经被他们杀掉了。这则消息瞬间震惊了研究室的所有人。回到三分钟前，两只人脸兽发现男主三人后发起了攻击，三人拼命的逃亡，但两人的速度实在太慢了，眼看就要被怪物攻击到，男主一个急停，你们先走，我来挡住他们。柱子泪目的看向男主，男
人脸兽的生命值似乎很高，我没法一击毙命。而此时人脸兽已经向他扑了过来。可恶，要被杀了吗？我的新手失恋，要结束了。苏暖暖捂着嘴请求道：“柱子，他有危险，我们回去救他吧。”然而柱子却站在原地一动也不敢动。与此同时，地球将中城居民区，柱子的母亲正在招待客人。多亏了您给柱子那些珍贵的转职材料，也不知道您为啥看好我家柱子。您别看他人高马大的，其实胆子小得很呢。他要是在鬼星碰上怪物，肯定连战斗都不敢。黑衣人接过茶水说道：“是的，原住母亲，您孩子在面对危险时，势必常人恐惧，但我发现这孩子有时尽管再害怕，可只要看到有人需要帮助时，他。” 就绝不会怯战离开。原著狂吼一声，一拳打飞了两只人脸兽。尽管因为害怕而浑身颤抖，但他还是说道：“看，你特么因为我胆小，就把我当外人保护了吗？我们是兄弟，兄弟就要一起走。”男主不敢自信地看向柱子，要死也一起死。这一刻，柱子终于爆发了潜藏在体内的力量。他一拳将人脸兽打倒在地。虽然伤害低了点，但却有着极强的控制力。这就是武徒吗？思考间，男主的身上亮起了治愈光芒。是苏暖暖在给他治疗。你回来做什么？你不是战斗职业。 你快走！苏暖暖含着泪吼道：“不，我不走。”医生御剑伤员，就算再害怕也不能走。当年我的父亲就是在抵御兽潮中，因为失去医疗支援才牺牲的。现在我的队员也需要支援，我怎么能丢下你们逃走？也许是情绪的影响，治愈的效果大大提升。男主的伤近在一瞬间被治愈了，他露出微笑：“好，我明白了。既然你们都这么不怕死，那我们就一起活下去吧。”此时柱子还在努力的抵挡人脸兽的攻击，现在的问题是，即便他们三人合力，伤害也不够杀死人脸兽，得想个办法才行。忽然，男主想到了什么，他记得。 苏暖暖说过，他能提取蛇的毒液增加伤害。男主立马将蛇的尸体取出。暖暖，你说你能提取毒液是吧？给你，你能一边提取毒液，一边给柱子加血吗？苏暖暖尝试了一下，没想到居然可以。就是有点手忙脚乱。柱子的职业是武徒，能作为肉盾抗住人脸兽的攻击，而我在武器上涂抹了毒液增加攻击力，能更好的输出。再加上苏暖暖这个奶妈，我们已经形成了盾奶输出的完美组合。凭借着这个完美组合，我们应该有一战之力了。想到这里，男主冲了上去，柱子给我控住一只人脸兽，没问题，看我的。 柱子一个上勾拳打中人脸兽的下巴，人脸兽陷入僵直状态。男主跃到人脸兽头顶，一矛刺下。 击杀二级人脸兽，目前经验值5%。男主露出微笑，柱子张大下巴，暖暖喜极而泣，成功了。此时，一只人脸兽已经倒在了地上，团队配合果然有效，就剩一只了。下一刻，柱子主动上前吸引怪物，暖暖在后面治疗以及给武器上毒。男主则是找机会发起致命一击。另一边，苏兰兰看着屏幕不敢置信，三个新人杀了两只人脸兽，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刘博士分析，确实，腕表数据显示，暖暖目前是没有击杀能力的，他队伍里的武徒一级伤害也很弱。这么看，击杀者很可能就是。 是队伍里那个叫江凯的人了，可奇怪的是，我们查不到他的职业，查不到职业，怎么可能？画面转回来，两只人脸兽已经变成卡片，被男主收起，而他们三人则是泪瘫在了地上。不过表情却是充满了成就感的开心。暖暖兴奋道：“现在我们有对抗人脸兽的实力了，应该能稳稳抵达试炼终点了吧？”男主却告诉他不急，去圣耀城的时间还很充裕。两人疑惑地看向男主：“不去圣耀城去哪？”男主提议道：“军方有积分排行榜，只要能进前三就会奖励装备。据说奖励的装备很不错。”
我们既然有了杀怪的实力，为什么不多杀点怪获取积分，然后把军方的奖励拿下呢？两人瞪大眼睛，看你真的很缺钱吗？几个小时后，柱子被丢在树林里给陆行蛇打窝。看你让我一下赢那么多蛇，会不会一下就嘎了呀？男主安慰道。柱子大胆点，你可是武徒，特点就是能打能抗，况且还有暖暖随时给你治疗。没事的，话落，三条陆行蛇就飞向了柱子。男主趁机出手击杀，两秒不到，三条陆行蛇就变成了材料和经验。因为鬼星上的规则是只有击杀者才能拿到怪物的经验，所以队伍决定让男主独享经验，优先升级。 将凯杀了满地的陆行蛇后，终于升到了二级，而他也一如既往的触发了加倍效果，获得了双倍的属性。所有的属性加起来更是高达56点。要知道，普通人一级的总属性也才10几点，就拿我们的奶妈苏暖暖来说，她一级总属性也才可怜的12点。再拿柱子这个排名前五的职业武徒来说，她一级的总属性也才26点，而男主现在只是二级，后面等级越高，他的属性与其他人的差距会更大。升到二级后，鬼星智脑如约而至，玩家升至二级将获得一个职业技能，但因触发赌徒职业天赋加倍。 凝将获得两个技能，技能一鬼手飞牌，投掷物品10副带20%穿透效果，投掷卡片类物品10%穿透效果提升 200%， 但精神力消耗提升 100%。 技能二鬼眼专注，可视范围和目光追踪能力提升 50%， 使用时精神力消耗提升 100%， 两个都是远程技能。看来赌徒的定位是远程输出啊，他感觉挺适合当老六的。感慨完，男主对着身后两人说道：“哥变强了，哥带你们去刷经验更高的怪，快抱紧哥的大腿。”暖暖已经成为了男主的小迷妹，谢谢，给给。柱子一脸 鄙夷，靠！又让这小子装起来了。两天后，数据研究所，李教授感慨道：“苏教官，没想到又过了两天，你妹妹还活着。”苏兰兰笑道：“新人组队还能存活，看来那个叫江凯的还是有点实力的。也就在这时，一个工作人员冲进来，紧张道：‘负责新手区的同志注意，新手试炼马上有危险了，请立刻警戒起来。’众人闻言一惊，这是一个老头走了出来，他是江城区最高指挥官魏英。魏英说道：‘上头检测到有俄国的偷渡者入侵我华国新手区，并且还是罕见的大规模入侵，大家抓紧做好应对准备。’ 苏兰兰顿时紧张起来，魏老，您说的是真的吗？假的老夫就不会来者了。苏兰兰瞳孔骤缩，偷渡者可是俄国专门虐杀他国新手，并以此阻碍他国发展的特殊职业。因为鬼星的新手试炼，睾丸是不能进去帮新人的，只能靠新人自己通过。但俄国的专属职业偷渡者不同，他们可以依靠偷渡者的职业特性潜入他国新手区，并且别国都无法反制。偷渡者手段极其残忍，他们专门虐杀他国新人，给予极其恐怖的死亡体验，目的是让被折磨的新人恐惧登陆鬼星，以此大幅遏制他国的新玩家数量。 想到这里，苏兰兰的脸色极其难看。她妹妹的承受能力那么差，一旦碰上那帮畜生，不敢想象。然而他们并不知道，这次华国的新人中有个开了外挂的变态被虐杀的是谁，还不一定。此时，并不知情的三人还在森林里狩猎。男主忽然看向一个方向，眼瞳发出绿色的光芒，随后举起手中的铁钳，朝着那个方向投掷。队友搞不懂男主在干嘛，只听一声响声过后，男主连忙朝那个方向赶过去。只见武艺功里外，一只野生佩奇被男主的铁钳扎死。 探险者江凯击杀二级短刺野猪一只，目前经验值为291.9.9，只差一点就能升到三级。队友震惊，这么远距离也能杀猪，这合理吗？这很合理。男主拔出佩奇身上的铁签，在材料收集的提示窗上点了个是，这才和队友解释道：“我能千里取猪首级，完全是因为我新获得的两个职业技能。我先是开启鬼眼专注，提升自己的可视范围和目光追踪能力，用来锁定野猪的位置，然后再使用鬼手飞牌，投掷物品10副带20%的穿透效果，这才能一击精准击杀野猪，收集好野猪。” 掉落的材料后，男主准备带着两个队友去猎杀其他野怪，结果在路过一条河时，河里却发出了奇怪的动静，随后不断有水柱冒出，紧接着一个个人影出现在岸上。男主震惊，这合理吗？这很合理，我们是偷渡者，从河里上来很合理吧？说完，一群人向着男主靠近，不一会就将他们三人给围在了中间。也就在这时，最后一个人从水里出来，男主看去，只见那人露出一个邪魅的笑脸，一看就知道是反派老大乌鸦，确实很能装，也被他装到了。他开口道：“这次上头的任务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灭杀所有龙国的。” 新人玩家奶妈听后惊呼：“看，我知道这些人了，他们好像是专门灭杀新人的偷渡者。”两人顿时震惊：“什么？此时奶妈已经用手表探测出了一众偷渡者的等级，最低的都是三级以上的，甚至还有一个五级。”男主咬牙：“人多就算了，还有个五级，这群人还要不要脸？我现在总属性顶多和四级探险者对抗，想要对付五级，除非我能。我能拔腿就跑。”柱子、暖暖，你俩一队，我们暂时分头逃跑。说完，柱子和暖暖立马往另一个方向逃去。这时，乌鸦哥得意一笑。 没想到龙国人这么怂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过去两个人把那个单独逃的杀了，剩下这两个，我们慢慢折磨。男主在林间快速奔跑，两个偷渡者紧追在后面。 这小子跑得还挺快，等我追上去吧，非得给他来个晚安，大小伙。结果下一刻，男主就消失了，两个偷渡者连忙停下。好好好，这么完事吧，别让我找到你，大小伙。结果他刚说完，一根铁签就朝他射了过来，自信哥持刀准备格挡，哈哈，一个新人的攻击，我随随便便就能挡下。什么？
这怎么可能？难道是因为他力奇吗？一击就死，这就是偷渡者吗？好像也不是很强吗？偷渡者慌忙打开腕表查看男主信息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你不是新人吗？我三级总属性才45点，为什么你二级就有60点了？这合理吗？三枚飞毛，不好意思，我是挂壁，从不讲理。 看来我分个击破的策略还是很有效的。现在我距离三级还差一点经验，根据鬼星规则，我击杀了探险者秀满。您成功击杀探险者，可拾取被击杀者腕表，并且可在被击杀者尸体消散。选择是否掠夺被击杀者的经验。目前您击杀两人，每人可掠夺100经验。您掠夺多少，对方就会失去双倍经验。男主兴奋，没想到击杀探险者的经验比野怪多那么多。掠夺他们每人100经验吧。好的，您已获得200经验。 恭喜您升至三级，等着吧，乌鸦哥升级了，升级了。江凯在吸收完两名偷渡者的经验后，终于升到了三级。此时他的总属性已经达到了恐怖的76点，五级的偷渡者总属性估计也才60点左右。现在他终于有了回去就队友的实力。与此同时，柱子和暖暖已经被打得遍体鳞伤，暖暖还在拼命的给柱子治疗。围观的偷渡者不但不阻止，还催促他们快点治疗。治疗完好被折磨。暖暖眼含泪水，问柱子：江凯还会回来吗？柱子眼神坚定，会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虽然凯他平时在 追女生时老林阵脱逃，弹药是碰上朋友或亲人面临危险的时候，无论是多么绝望的情况，他都一定会出现。话落，江凯射出手中的暗器，正要折磨柱子两人的偷渡者脑袋被刺穿，暖暖一眼就认出了那是江凯的暗器。柱子兴奋道：“我就知道他会回来的。”队友一个个的被击杀，乌鸦哥四处张望，却根本找不到出手的人。他慌了，他怀疑是不是龙国诞生了什么能进新手区的职业，要不然怎么能一击秒杀三级探险者？想到这里，他拔腿就跑。偷渡者靠等级压制，欺负欺负新手还行，但同级对战绝对不是 其他职业的对手，可江凯怎么可能放过他？折磨了我的队友，你还想跑？把命给我留下！长矛射出，直接从后背贯穿了乌鸦哥的身体。自此，偷渡者小队团灭。江凯这时也走了出来。暖暖，你们怎么样了？暖暖立马扑向江凯求助道：“江凯，你快看看柱子哥吧，他为了保护我，伤得太重了。我已经治不好他了。”柱子却看向男主说道：“凯，我就知道你会回来的。”但这次我可能没法跟你们走下去了。就在柱子发表死亡感言，以为自己要死时，江凯抓起一个偷渡者砸在了他身上。原来江凯特意 留了6个偷渡者没杀，给他俩补到掠夺经验升级，升级了就能满血复活。两人这才反应过来，鬼星上是可以击杀探险者获得经验升级的。江凯笑道：“刚才他们折磨你们了是吧？现在你们可以折磨回这帮偷渡者了。”两人顿时来了精神，偷渡者被吓得瑟瑟发抖，他感觉这三人比他们还像偷渡者。此时，辽国偷渡者部门，当从游戏中退出的人都疯了，死亡的痛苦体验让他们难以承受。辽国的高层也张大了下巴，搞不懂他们的偷渡者为什么会被虐成这样，一度怀疑龙国出现了对抗偷渡者的职业。与此同时， 龙国数据研究中心，刘博士收到了暖暖腕表传回的数据。姐姐苏兰兰连忙询问情况，指挥官则是淡定的喝茶。他认定了没有新人能从偷渡者手中逃脱。刘博士却给他们报了个大雷，苏暖暖不但没有死，还升级了。指挥官和苏兰兰震惊：怎么可能？碰上偷渡者不死就算好了吗？还升级？难不成偷渡者还帮他们杀怪吗？刘博士否认道：不，暖暖升一级我还勉强相信他是刷怪什么的，但数据显示暖暖一下升了两级，这就只有一种可能了，那就是暖暖他们杀了一群偷渡者，水杯 掉在地上，军长快出了残影，快快给我看看暖暖小队的数据。随着屏幕的显示，暖暖和柱子的资料都显示了出来，唯独江凯的资料一直不明。军长确认后开心道：“居然真的都是三级了，如果不是击杀了偷渡者，确实不可能再短时间连升两级。”苏兰兰却看出了问题所在，暖暖是非战斗职业，那五图前期伤害也不高，难道偷渡者都是那个江凯打残的？这也太夸张了，直觉告诉军长，肯定就是那个江凯干的。但为什么他的职业等级显示不出来？而刘博士这边也终于找到了原因，江凯使用的 腕表是最老款的初代腕表，因为初代腕表的服务器早就停止维护了，已经很难连上网了，所以才很难查到它的信息。什么年代了，居然还有人用这种老古董腕表？军长却觉得很有意思，他郑重吩咐道：“去县市给我搜集江凯那小子的全部资料，我倒要看看他是个什么样的人物。”画面转回来，古玩刀后，柱子连升两级到了三级，暖暖也一样升到了三级。柱子获得了新的职业技能——旱地践踏，可以击飞附近的敌人。暖暖获得了医者仁心，治疗能力变得更强了。柱子以为江凯还停留在二级，在他 面前洋洋得意，男主直接亮出了他四级的属性面板，把柱子惊掉了下巴。暖暖瞬间用崇拜的目光看向江凯，随后询问他接下来该怎么行动。江凯在击杀偷渡者二队的时候，听到偷渡者一队也在附近，所以他决定带着两人去猎杀偷渡者一队。两人被江凯的这个决定吓到。与此同时，偷渡者一队这边在听说了二队被团灭后，纷纷嘲笑二队就是垃圾，居然被新手团灭了。唯有队长表情严肃，觉得这件事绝不是空穴来风，提醒队员小心提防。不久后，男主一行人已经来到了偷渡者一队附近，柱子
男主掉头就跑，他有一个完美的作战计划，但没想到这群偷渡者这么聪明，还知道保持队形。如果偷渡者队形偷得太长，就没办法施行计划，所以他一个急刹停下，选择了备用方案，体内能量汇聚。他反过来冲向了偷渡者，偷渡者惊疑，这小子怎么往回跑了？不过分秒，江凯便和第一个偷渡者相遇，偷渡者一刀划出，江凯肩膀瞬间被划出一道血口，然而他并没有停下，还在继续往前跑。迎面而来的偷渡者都懵了，搞不懂男主在干嘛，但并不妨碍他们截杀男主。下一刻，江凯一个后空翻躲开第一个人的攻击，在一个翻身，避开后两个人，所有动作一气呵成，时间仅仅只过了一秒，越过三人后，径直向偷渡者的队长冲来。队长瞳孔放大，这小子才四级，是怎么躲过所有五级的攻击的？这是一名偷渡者看着
向男主，结果下一秒他又被抓住了，但男主又放开了他。就这样反复多次，每次江凯都能抓住胖鼠，这得益于男主的高敏捷属性和天赋技能鬼眼专注。最终胖鼠臣服了，柱子看见这一幕人都傻了，这就收服了。暖暖则是被胖鼠可爱的模样给吸引住了，好想带回家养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带着披风的男人缓缓走向这次新手试炼的终点，巨门打开一道缝，新人接引官从里面走出。恭喜你正式成为鬼星的一位探险者，但很可惜在你之前已经有人拿下了第一。黑衣人却拍开了接引官的手，长官，我虽然不是第一个到这里的，但你凭什么认为我不是第一？随即他亮出了这次试炼击杀的怪物，接引官震惊了，一个新人居然击杀了这么多怪物。男人摘下兜帽，露出一头黄毛，他狂傲地说道，我可是皇家二少爷，未来玄武工会的高层，拿下第一不是轻轻松松。接引官都被吓到了，居然是坐拥玄武工会的皇家，玄武工会可是圣耀十大工会之一。接引官立马换了副脸色，恭喜你，从积分来看，你不仅是这次试炼的第一，甚至还能排进整个圣耀的前十名。皇家二少大笑起来，好，今天我黄伟就把话放这了，拿下试炼第一不过是我作为新人的第一步，接下来只要给我些时间，整个鬼星都必将是独属于我黄伟的时代。就在黄伟狂傲无比的吹牛时，比他更强的男主正在接近试炼终点，但男主却发现的不对劲，周围一只怪物也没有，过于安静了。暖暖还在盯着胖鼠母爱泛滥，忽然一声狼嚎吓到了众人，随后一双狼爪出现，江凯瞳孔骤缩，他们被一群无影狼盯上，其中还有一头无影狼王，乃是这新手区的 boss。
三人被迫靠在了一起。面对狼群的包围，唯有杀出一条血路。江凯率先突围，柱子紧跟而上，他一跃跳到空中，落地后一个旱地践踏，将狼群震开。暖暖则是萃取毒素，给江凯的武器上毒。江凯开启鬼眼专注，使用鬼手飞牌投掷出上了毒的武器，长矛直接飞向无影狼王，结果却被狼王的皮毛弹开了。三人不可自信，居然连防御都破不了。狼王没受到伤害，却感到了侮辱，大吼一声，狼群顿时朝他们扑去。暖暖被狼群的爪子划伤，柱子顶着狼嘴不被咬。江凯敏捷高，躲掉了所有攻击，但他帽子里的胖鼠却被颠醒。被吵醒的胖鼠既懵逼又生气，直到他发现了罪魁祸首。有起床气的胖鼠瞬间暴怒，他化身金色闪电冲了出去，大口一张，直接咬中了狼王。江凯顿时震惊了，胖鼠居然把狼王咬破防了。江凯抓住机会，射出手中的暗器，暗器朝着狼王的伤口飞去，精准命中，狼王惨叫一声。江凯乘胜追击，再次拿出三枚暗器，暗器再次命中狼王的伤口。但这还没完，江凯走了狗屎运，近处发了 0.1% 的200倍暴击效果，狼王被秒了。叮，恭喜探险者江凯击败新手区 BOSS 无影狼王。柱子人傻了，什么？你一击秒杀了 BOSS？ 暖暖也被江凯的主角光芒刺得睁不开眼，杀了那么多怪，这还是他第一次触发暴击效果，概率是真的低，不过伤害也是真的高。狼王被杀，剩下的无影狼立马就怂了。下一秒，狼群四处逃散，江凯当然不会放过这样的好机会。没了狼王的指挥，这群狼不过是待宰的羔羊。柱子暖暖，我们上！柱子开启五图无脑模式，见狼挥拳就打。奶妈暖暖也爆发小宇宙，给队友不断叠 buff。三人在狼群中一通乱杀，片刻后，地上躺满了无影狼的尸体。收拾完战利品，他们就能去新手试炼终点了。几个小时后，江凯三人抵达了繁华的圣药城。这时，胖鼠突然从江凯帽子跳起来，跑了出去。江凯也没在意，他本来就不打算强留胖鼠，以后有缘的话还会再见的。随后，他们抵达了新手接待大厅，他们向接引官询问了排名情况。这时，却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没想到给我家打工的贱人也来参加试炼了，不如我来给你看排名吧。江凯眼神凌厉，黄伟这家伙居然也在这儿。他妹妹为了攒钱给他来鬼星，就是在黄伟家打的工。黄伟不仅经常骚扰他妹妹，还经常拿他哥生病的事情羞辱他。黄伟这时已经亮出了排行榜，看吧，老子可是第一，我猜你们也是，不过是倒数的，哈哈哈。周围不怀好意的人也跟着笑了起来。柱子想要上前教训他们，却被江凯拦下了。江凯看着众人说道，不好意思各位，我再次宣布，你们都是垃圾，所有人的排名都要重排，因为前三要被我们包了。全场静默了两秒半，随后纷纷哄堂大笑起来。排行榜你家开的吗？说包前三就包前三，哈哈，你们要是能包前三，我倒立拉屎。江凯却露出了笑容。柱子暖暖，我们不装了，嗯，摊牌吧，我的腕表已经饥渴难耐了。随着腕表亮起，三人猎杀的怪物如高楼般叠起，这一幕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。黄伟更是在看到某一张卡片后瞳孔骤缩，这不是新手区的 BOSS 无影狼王吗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这一定是假的，开什么玩笑，你们几个废物怎么可能击杀得了无影狼王，是不是真的？你们重新看一下排行榜不就知道了。黄伟打开排行榜一看，前三名赫然变成了江凯三人。随后江凯又丢出了 L 国偷渡者的腕表，询问官方是否能兑换积分。然而富二代黄伟却第一个跳出来质疑，新人怎么可能击杀五级的偷渡者，骗人也要找个好点的理由吧。随后他询问众人，你们有遇到偷渡者吗？众人纷纷回应没有遇到。得到响应，黄伟立马向官方请求取消男主三人的成绩。接引官正犹豫着要不要处理这件事，一行人却走了出来。偷渡者的确出现过，只是还没来得及告诉大家，上头刚发来通知让我嘉奖江凯三人，所以他们说的是真的，连江中城副手都来了，那足以说明这件事的真实性。卢俊直接来到江凯面前，为了奖励你们解决了偷渡者的危机，军部决定破格提升你们的奖励，原第二第三名的装备奖励由 B 级改成了 A 级，而第一名的奖励直接从 A 级提高到了 S 级。鬼星的装备按品质排序， F 级最低， S 级最高，一般 C 级和 B 级装备就已经很不错了，而更稀有的 A 级和 S 级则是每个探险者梦寐以求的装备。在场众人听后纷纷不淡定了，开局就有一件 S 级装备，羡慕死人了。其中最为激动的就是黄伟，他觉得很不公平，凭什么江凯那样的下等人可以比得过他？不是说有钱人能买到最好的职业，而穷人只能买到最差的职业吗？江凯眼神冷冽，你说话注意点。黄伟闻言反而更嚣张了，说江凯大哥就是个病狗，小妹就是个女仆，一家都是低等贱民。说着他持刀冲向了男主，你不知道吧，我经常调戏你妹妹，要是哪天我不爽，我就把她上了，哈哈。江凯此时阴沉的可怕，下一刻他消失了。众人骇然，江凯居然敢对黄伟出手。黄伟可是来自坐拥十大富贵之一的黄家呀，他不怕被黄家报复吗？黄伟捂着伤口咬牙切齿，你敢对我出手，你知道你要面对的是什么吗？回应他的是江凯更可怕的眼神，家人是我的逆鳞，触之即死。在黄伟惊恐的眼神中，江凯朝他走了过去。黄伟惊恐的抬手想让他等一下，江凯却直接刺了下去。
探险者江凯成功击杀一级探险者王伟，可掠夺六点经验，是否选择掠夺？江凯眼神平静，呵，才六点经验，大家族也挺穷的嘛。众人都惊了，他竟敢杀了皇家少爷，在鬼星他怕是混不下去了。卢俊却露出了微笑，不错，这小子虽然有点鲁莽，但不失血性。他主动站出来说道，各位，刚才你们也看到了，是王伟动手挑事在先，江凯是自卫反击，这事就这样吧。随后三人被他带到了一座凉亭，桌子上摆着三个盒子，这是你们三人的奖励，你们打开看看吧。暖暖打开箱子，获得了一块生命玉石，这是奶妈初期梦寐以求的装备，体质和精神各加15点，并且对治疗和制药有着不错的加成效果。柱子则是获得了一套黑岩系皮甲，防御和力量各加16点，还能降低 16% 的伤害，是攻守兼备的优秀装备。最后只剩江凯了，当箱子打开后，他瞳孔放大，因为箱子里一共放着9把武器，并且这套武器还是未鉴定的。卢俊拿出一张鉴定卡说道，品质好的武器一般都需要鉴定卡鉴定，我这正好有一张。使用鉴定卡后，这套 S 级武器的属性终于显现，武器名称九节追命， S 级武器，提升9点力量，9点穿透，9点敏捷，特殊效果，每使用一把追命，暴击率和暴击伤害将提升 10%， 最高提升 90%， 触发暴击效果后，所有追命的加成效果将被重置。卢俊看到武器属性后并不满意，新人攻击力低，就算暴击了伤害也不高，这 S 级似乎还不如 A 级呢。柱子闻言连忙询问，能不能帮忙换一件？卢俊回复很麻烦，但可以帮忙试试。江凯却在这时说道，不用换了，我就用这个，有了它，我将无敌。男主获得 S 级装备九节追命后，便兴高采烈地往家里赶，他对未来的生活充满了期待，现在他已经成为了鬼星的一名探险者，以后就不用再住在贫民区了，哥哥的身体也能治好，妹妹也不用去打工被骚扰了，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然而就在他打开房门准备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大哥和妹妹时，映入他眼帘的却是一个陌生男人。此时屋内已经有几个男人在等他，坐在中间的男人开口道，等了半天终于有人回来了，听说你小子今天在新手试炼里很威风啊。江凯认出了眼前的男人，你是黄伟的哥哥黄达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刚说完他就被人推进了屋里，房门关上，江凯直接被摁在了地上。黄达拿着棍子走过来道，江凯，你知不知道我弟在鬼星上被你杀了后，现在已经送去做心理治疗了，你要知道只有我黄家欺负人，从来还没人能欺负到我们黄家头上，所以你让黄伟一个月上不了线，我就让你一辈子上不了线。说完黄达一棍敲向江凯的脑袋，就在江凯以为自己要殒命时，门被人踹飞，连带着黄达几人也撞翻在地。黄达怒道，什么人竟敢坏我黄家的事。门口走进两位身穿军装的人，江凯，我早就提醒过你了，回家注意点，你怎么就没当回事呢？身后的苏兰兰拿出一张公文道，都别动，军方办事。黄达顿时被吓住了，江中城军区最高指挥官魏英，他怎么会在这？魏英冷哼一声，我是为了江凯而来，你们今天惹了不该惹的人。黄达冷汗直流，怎么可能，这小子什么时候有这种背景了？江凯起身后眼神凌厉地看了眼黄达，不久后黄达便被押上了警车，三人站在走廊上看着这一幕。江凯先是感谢了他们的帮助，随后询问他们的来意。魏英开门见山说，江凯新手试炼的优异表现吸引到了军方，柱子和暖暖已经收到了军方的邀请。魏英吐了口烟，你是新职业吧？江凯瞳孔骤缩，赌徒职业可是他现在最大的秘密。苏兰兰接过话继续说道，江凯，你知道一个新的职业出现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出现了一个新职业。闭嘴，意味着人类战力可能会变得更强。目前鬼星探险者的职业有很多，每个探险者每升20级都会面临一次转职，其中每次转职探险者的属性和技能都会发生变化，有些会变得更强，有些则会变得更弱。目前很多职业转职到后期就基本没用，所以军方为了找出更强的战力也一直在挖掘新的职业，而你拥有的目前看起来就是一个很强的新职业。所以江凯，你愿意以新职业的身份加入军方吗？江凯没有回答，于是苏兰兰抛出了好处，只要你答应加入军方，军方不但会保护你的家人，甚至连你哥的医药费都会全部承担。江凯还是沉默没有答应，魏英见状只好先离开，让他好好考虑一下。然而就在他们刚走下楼梯时，江凯开口了，抱歉，我拒绝加入军方。魏英和苏兰兰都震惊了，为什么？江凯坦然，我知道加入军方是好事，但那是对于已经确定了未来发展会很强的职业，比如柱子的武徒和暖暖的医生，但我不一样，我是新职业。记得当年酒鬼作为新职业出现时，也受到了军方的高度重视，当时军方大力援助酒鬼，酒鬼一时如日中天，但后面军方发现酒鬼发展下去作用不大时，便被无情抛弃了。再看看现在的酒鬼，已经被比作和乞丐无疑了。这次是我兴奋过了头，疏于防范，没想到皇家会不顾形象的动手，我们会尽快搬离皇家掌控的区域，很感谢你们的出手相助，但我们兄妹三人相依为命十几年了，我们还是更习惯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，而不是完全寄托于他人的保护。苏兰兰却劝道，可当前人类处于末世，你的新职业没准能为全人类带来巨大的改变，目前人类需要你，你怎么能有这么狭义的想法？江凯不置可否，抱歉，我没那么伟大，在我最困难的时候是家人陪我一起度过的，我只想在确定的方向让自己和家人过得更好。江凯拒绝加入军方的请求后，魏英不但没有生气，
气，还十分理解江凯。十几年人生养成的习惯，不是一两天就能改变的。但魏婴却提醒江凯，他哥的并不能再拖了，而且在这个世界单打独斗是行不通的。于是魏婴跟江凯打了个赌，在接下来的一个月，军方依旧会保护江凯的家人，只要江凯能在一个月内赚到哥哥的手术费，那就证明了江凯有保护家人的实力。魏婴便同意他拒绝加入军方，反之，如果赚不到，江凯就必须加入军方，而他哥的手术费也将由军方承担。江凯沉默片刻，展颜一笑，行，我答应了。由于和军方打了赌，他必须要尽快赶回鬼星赚钱，于是匆匆留了张纸条就离开了。江凯一边往鬼星的传送门走，一边思考，他一定要把家人安置到更安全的地方才行，所以他这次去鬼星必须要赚到足够多的钱。鬼星圣耀城，江凯终于换上了一套新皮肤，整个人也帅气了不少。他第一步打算先加入一个工会，因为鬼星上的怪物普遍都比探险者强，新人很难一个人击杀怪物，所以加入工会是最稳妥的方式。男主推开服务厅的大门，你好，我要加入工会。不好意思，您是江凯吧？您加入不了工会。男主懵逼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您得罪皇家，已经被封杀了，所以您以后只能一个人单挑鬼星了。圣耀城传送点，江凯扶着脑袋头疼，没想到得罪了一个皇家，就没有其他工会敢收他了。这时身后一个人突然说道，这位客人，我看您似乎挺烦恼，是为了去哪儿发愁吗？男主转头便看到了一位紫发的萌妹子，我的职业是算命先生，可以为你算出这次最佳的去处，一次只要100鬼星币哦。男主转头就走，抱歉，我不迷信。妹子连忙说道，客人可以砍价的，您别走啊，80怎样，30也行，或者我免费帮您算一卦，就当开业大酬宾了。男主立马跑了回来，好呀好呀，我最相信星座什么的了。蓝妹子无语，什么人啊，一说免费跑得比狗还快，算了，就当是熟练技能吧。随着八卦盘转动，女孩念出咒语，她对男主说道，客人，我算出您现在处于危机之中，若不想被危机缠上，建议您去国王谷。男主思索，他确实是处于被皇家盯上的危机中，首先灰烬平原都是一到十级的怪，是新手练级的首选地，皇家大概率会派人在那里杀他，而太平山道都是15级以上的探险者去的，他去的话就是找死，而国王谷是10级以上的区域，以他的实力勉强能应付，皇家大概率也不会在那里设伏。男主拳掌相碰，行，皇家既然希望我单挑鬼星，那我就单挑给他们看。随即他对算命女孩挥手道别，女孩也本能的挥了挥手，然后反应过来，等等，他怎么一个人去国王谷了？我靠，我说的是组团去啊，国王谷是什么地方？他一个新人去不是纯送死吗？女孩吓得连忙收拾东西跑路，祈祷男主回来别找他麻烦。国王谷内，男主小心翼翼的往前探索，突然他听到了怪物的吼声，原来是一只黑猩猩，正和一只探险者小队战斗，但小队似乎有点不敌，因为这只怪物是11级的距离黑远，还好探险者小队有团队配合，弓箭手和法师远程攻击，坦克在前吸引怪物，近战剑客在旁突袭。男主躲在树后观察，国王谷的怪物看起来很强，他在想自己遇到了能不能打，正想着，身后突然吹来一阵腥风，男主回头一看，就看到几只大猩猩正眼发红光的看着他，吓得男主立马后撤，随后腕表探测出了他们的等级，第一只12级，第二只13级，等级居然一只比一只高，最大的那只更是达到了14级。探险者小队这边已经合力击杀了那只黑猿，就在他们沾沾自喜的时候，一声爆响，小队成员转头看去，就看见三只巨力猿正追着一个男人跑，小队成员惊呼，我去，一个人和三只巨猿战斗，而且每只等级都比我们这只高。女队员问道，我们要不要帮忙？队长骂道，蠢货，那人肯定是逞能一次吸引到了三只，现在他一只也干不掉，我们去了也是必死。但随着一声爆响后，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了，男主击杀了一只12级的黑猩猩。原来江凯拿出了他的 S 级武器九节追命，在他打出第五把的时候，触发了超级暴击效果，直接把黑猩猩秒了。而一旁的小队众人则被惊呆了，特别是队长，他们四个十级拼了命才堪堪杀了一只11级的黑猩猩，而男主一人就秒掉了一只12级的，剩下两只黑猩猩还在追男主。男主拿出一枚九节追命，朝着另一只黑猩猩射去，飞刀命中，男主也没想到运气那么好，一发就暴击了，击杀13级巨力黑猿，小队众人再次被震惊，现在只剩最后一只黑猿。男主一边跑一边找机会，队长张大下巴，这是14级的黑猿，他不信男主还能秒杀。下一秒男主回头，一手拿出剩下的三枚九节追命，另一只手又拿出数枚钢针，为的是尽可能的提高暴击率，随后一并射出，黑猿怒吼而来，暴击触发，江凯欣喜，哈哈，我赌赢了，击杀14级巨力黑猿。此时惊呆四人组已经被惊得头皮发麻，男主并未理会他们，而是取回自己的武器，收起三只黑猿的尸体，随后扬长而去。队长这才反应过来，哎呀，大神走了，碰到这种大神一定要攀关系啊。队员鄙视，队长，不是你不让帮忙的吗？与此同时，灰烬平原，一个女孩正被人掐着脖子，掐她的是个五人小队，每人等级都达到了20，这是皇家派来追杀男主的猎鹰小队，听说你最后见过那个江凯，赶紧告诉我他在哪。女孩被掐得喘不过气来，你们找他做什么？猎鹰小队队员笑道，这不是人尽皆知吗？
江凯惹了我们皇家，我们是皇家派来报仇的。”女孩听后说道：“他去了国王谷，你们可以去那里找他。”男人一把将女孩丢在地上：“你要敢骗我们，回来你就死定了。”女孩坐在地上低着头没回话，直到猎鹰小队离开，他才阴恻恻地说道：“刚才我给你们算了一卦，你们这次去找江凯的结果大概率是死。”一天后，男主杀了16只巨力黑猿，终于升到了六级。他看着手中的黑猿尸体卡片想到：“一只黑猿尸体能卖不少钱，虽然刷起来辛苦，但只要继续下去，哥哥的医药费就有着落了。”这时一道声音打断了他：“喂，那边那个小子想加入我们一起狩猎吗？我们这里有三队人马在组团狩猎精英巨力黑猿，打赢了有精英宝箱分，你要加入吗？”男主提出疑问：“我没有队伍，就一个人。”领头的笑道：“没事，我们正好缺一个人手。”随后一行人就来到了一个山谷，而山谷下面全是15级的精英巨力黑猿。接着领头人露出了他的獠牙，他让男主一个人引开一只黑猿，剩下三只他们解决，解决后再一起分宝箱。男主思索，精英宝箱里有许多好东西，他是必须要拿的，而这群人既然想拿他当炮灰，那他自然也可以利用这群人。于是男主便答应了他们的条件。随后所有人都冲下了山崖，男主按要求引走一只黑猿，剩下三只留给他们对付。他一路狂奔，黑猿在后面穷追不舍，见时机差不多，男主一个急停，回身射出八枚九节追命，全部飞刀都命中黑猿，超级暴击触发，15级的黑猿就这么被他杀了。男主露出微笑，现在可以去拿宝箱了。此时山谷内三支小队还在和黑猿混战，他趁机溜进山洞，进来一看，果然有一个宝箱。男主上去就要取下宝箱，结果一滴液体落在了他身上，此时他的头顶竟还藏着一只巨力黑猿。男主一个后退躲开了攻击，当看到黑猿的等级后，他瞳孔骤缩，居然是一只20级的黑猿，而且这只黑猿还知道堵住出口。男主只好先发制人，射出三枚飞刀，结果飞刀全被弹开了。系统提示黑猿防御过高，男主的攻击无法破防。他意识到这是和狼王一样的怪物，必须要突破防御才能造成伤害。在男主思考时，黑猿已经冲了过来，他一拳打中男主。男主嵌在石壁上不停地咳血，属性差距实在太大了，一击就差点要了他的命。黑猿一把将男主抓起拿到眼前，嘴角流出感动的泪水。男主此时已经睁不开眼，他感觉好困好困，随后意识就陷入了黑暗。忽然一道声音响起：“醒醒，喂，醒醒。”那是他哥在抱着他奔跑，他哥一边跑一边大喊让他别睡过去。他哥说一定会把他救出去的，那是发生在十年前的兽神战场，但此刻哥哥不在他的身边，谁又能救得了他？下一秒黑猿把他丢进了嘴里，黑猩猩一口吞下，然后露出一副满足的表情，但下一秒他两眼射出白光，接着整个头都爆开了，尸体如房屋般重重倒下。男主在此时安稳落地，击杀20级土属性精英巨力黑猿。他缓缓站起，看着宝箱笑道：“宝箱，我来了。”半小时后，外面的小队终于解决掉了所有黑猿。当他们兴奋地进入山洞要拿宝箱时，却看到了空空荡荡的山洞。领头人大吼：“宝箱呢？我的精英宝箱去哪了？”这时有个人突然报告道：“老大，刚在战斗时我好像看到有个小子偷摸进山洞。”领头人怒吼：“法克，你怎么不早说？”与此同时，山谷另一处，男主打开系统将宝箱取出，男主眼含期待地打开宝箱，随后满目琳琅的宝物就呈现在他眼前，不仅有各种宝石还有装备，但最吸引他的还是一副手套。男主当即将它戴在手上，随后他拿出几枚钢针朝前方射出，而钢针在飞行的过程中居然着火了。原来这是一件给武器附着普通火焰的装备，在鬼星火焰的种类有很多，不同的火焰造成的伤害也不一样，而普通火焰的伤害很低，几乎不会有人拿来战斗，更多的是用来照明或烹饪。男主瞬间感觉这装备很鸡肋。这时树林里突然传来一阵吼声，下一刻四只18级的巨力黑猿冲了出来，男主立马拉开距离，然后射出手中武器直指黑猿的口腔，结果黑猿一咬牙挡住了男主的攻击，无法穿透防御，造成伤害为零。这黑猿智商那么高，还知道护住嘴。随后黑猿暴怒地朝他追来，男主开始跑步，他没注意到黑猿身上燃起了火焰，而且火焰还在蔓延。也就在这时，最先着火的那只突然爆吼一声，然后他就爆了，头顶还出现了一个2000的巨大伤害，而且伤害还在不断跳出，直到他被活火烧死。紧接着看戏的三只黑猿身上的火焰也突然变大，随后一同爆炸，减2000的伤害出现在各自头上。男主见状停下，他疑惑这些黑猿怎么突然就被火烧死。直到系统的提示响起，击杀土元素精英巨力黑猿4只。再回忆刚才出现在黑猿身上的伤害，2000不就是10的200倍吗？难道我的火焰触发了200倍的暴击伤害？男主看着手套说道：“啊，真香。虽然这火焰伤害低，但怪物没有火抗就能造成伤害，再加上200倍的暴击效果，只要火焰持续灼烧触发暴击，那我不就成了火法神吗？”想到这里，男主的嘴角咧到了耳根。夜里熊熊的烈火在森林里燃烧，无数的黑猿惨叫着往外逃，但最终他们都没逃过烧烤大师江师傅的毒手。第二天杀了一晚的江师傅升到了七级，不仅收获了一堆的黑猿尸体，还得到了10个精英宝箱，可谓是大丰收。现在他拥有九节追命加上火焰附着手套，已经是20级以内无敌，但一个人的战斗还是让他感觉到了少许的
孤独，他有点想念柱子和暖暖了，也不知道他们在干嘛。此时的柱子正在国王谷的另一处大哭，因为他们找了半天也没遇到一只黑猿。暖暖也觉得心累，怀念江凯那时带他们刷怪的效率，而一道呵斥声打断了他们的沮丧。下等兵援助，苏暖暖，不许说这种丧气话。当初你们之所以能刷怪，是因为在新手试炼区，而这里对新手而言是高级怪物区，要是江凯带你们来，指不定多惨。我特意腾出时间是为了带你们历练的，而不是听你们抱怨的。柱子和暖暖立马将手放在胸前，是长官，但内心却在说，我还是想凯，我也是。三天后，震惊小队正在休息，猎鹰小队拿出江凯的照片，询问是否见过。震惊小队立马认出了江凯，说他们见过这位大神秒杀黑猿。猎鹰小队觉得他们在胡扯，江凯就是个五级的新人，怎么可能秒杀黑猿？震惊小队长回复，信不信由你，我们刚还撞见他要出国王谷呢。男人顿时露出邪恶的表情，你说他在出口？与此同时，国王谷出口，男主正看着自己的人物面板，他用三天时间疯狂刷黑猿，终于升到了10级。也就在这时，一道喊声打断了他，喂，你就是江凯吧？你可是让我们找了好久了，赶紧过来跪下，让我们痛快杀了你，否则你想死都没那么容易。男主问道，你们是皇家派来的？小子，知道怕了吧？谁让你当初敢得罪皇家？说完他们就冲了上来，男主躲过一刀，手中拿出三枚飞刀朝着对方射去，结果对面三人都躲开了，但火焰还是沾到了他们身上。他们嘲笑，这点火焰伤害是来搞笑的吗？男主也笑了，是啊，我的火焰伤害只有一点点。男主刚说完，队长的身上就跳出了一个2000的伤害，下一刻队长身上抱起了一团烈火，他的队友震惊地看着这一幕，直至他被活活烧死。也就在这时，其他队友身上也冒出了一团大火，下一刻他们也被点燃了，火里不断地传出他们的惨叫，直到系统提示响起，探险者江凯团灭猎鹰小队，可掠夺队伍经验。围观的群众顿时疯了，什么鬼，他一个人就团灭了猎鹰小队，这可是20级的顶配精英队伍啊。男主走到猎鹰小队跟前，看着被烧焦的尸体说道，开始掠夺经验。一旁机智的人已经在用腕表探查男主的信息，结果只能查到等级，查不到属性。此时江凯掠夺经验后，从10级升到了12级，对于别人看不到他属性这件事，他也很好奇，于是他唤出智脑询问，智脑告诉他，因为他赌徒的加倍天赋增加了太多额外属性，导致和同级别的人属性差距太大，造成了外人的腕表无法评估的情况。得知情况，男主也觉得挺好，免得被别人眼红盯上。不久后，男主来到鬼星圣药城的物品交易处，小姐姐正在睡觉，直到男主显示出他要卖的物品，小姐姐才从眼神迷茫转到眼神震惊。最终经过计算，男主的东西一共卖了180000鬼星币，一鬼星币等于10圣药币，换算下来就相当于他现在有了180万。这样哥哥的医药费总算是够了，而他和魏婴的赌约也算完成了。就在他准备回家时，一个女孩叫住了他，原来是那位帮他算过命的小姐姐，她想请男主看在上次帮忙的份上，答应他一个请求。男主让他先说说看，小姐姐紧张地说道，就是我胡言，想加入你的队伍。男主听后转身就走，胡言张大下巴，这么现实的吗？随后眼神落寞，果然不会有人愿意和算命职业组队的，这应该是我最后一次登陆鬼星了吧。于是他问男主，你要不要装备？我把我的装备都送给你吧。男主疑惑地转身，你不想在鬼星赚钱了吗？胡言无奈说，他也想赚钱，但没队伍会要一个算命职业，当初官方判定风水师是强力职业时，他趁着官方扶持升到20级，转职成了算命先生，后来官方发现算命先生毫无战力后，便放弃了他们，而风水师因为太弱，没人愿意组队带他们，导致等级一直上不去，所以平时没人带队打怪，也只能在鬼星上混日子，要是回地球了，就算是干苦力，也起码不会坐吃山空。男主听后劝道，那很辛苦的，我哥身体就是这样熬垮的，你一个女孩子更扛不住。胡言却露出了苦笑，扛不住又如何，我家里还有弟弟妹妹呢，家里就我一个顶梁柱，我扛不住也得扛。此刻男主从胡言的身上看到了他哥的身影，当初他哥也想在鬼星发展，但在收养了他和妹妹后，怕没人照顾，就放弃了来鬼星的机会，直到哥哥为了他们熬垮了身体。看着这个和他哥哥一样的女孩，江凯改变了主意，他说道，下次吧。女孩疑惑，什么下次？男主回答，我叫江凯，下次上线我要是还能找到你，我们就组队。女孩眼睛瞪大，心跳加速，她不敢自信地问道，真的吗？男主挥了挥手，真的，要是骗你，我这辈子都赚不到钱。女孩喜极而泣，你这么抠的人敢说出这样的话，那就一定是真的。下一秒，她直接带球撞人，谢谢你大好人。她是堂堂的军区总指挥，竟和一位刚满18岁的少年打赌，赌注是少年能不能学会铁山靠，如果不能，少年就必须加入军方。指挥官之所以这么极力的拉拢少年，竟是因为他的直觉告诉他，少年未来会成为强者，强到整个国家都需要少年的帮助，而少年也不出所料，以差点被黑子吃掉为代价，在鬼星学会了铁山靠。就在他兴高采烈的和家人庆祝时，他接到了指挥官魏婴的电话，魏婴让他过来一趟，他想不明白赌约已经完成，魏婴还叫他过去干嘛。不久后江凯来到约定地点，而魏婴已经在这边等了他许久，就在他要打招呼时，突然整个地面都震动了起来，随后一头巨大的怪物冲出，他身后还追着几个人。江凯惊呼，这是超凡者在和兽神战斗，在鬼星上每20级为一个分水岭，而只有超过80级的人才能把鬼星上的力量带回地球，这些人被统称为超凡者，而这也是人类唯一能与兽神抗衡的方式。说话间，战斗已经进入了白热化，三位超凡高高跃起。
江凯兴奋道：“击杀了，好强！”但魏婴的话却让江凯陷入了沉默。强吗？这只是一只普通的兽神而已。但为了解决这家伙，我们已经牺牲了两名超凡。江凯，如今人类的形势并不妙，你别在安全区住久了就忘了居安思危。这次赌注是你赢了，我会遵守约定，不强求你加入军方。皇家那边我也给了警告，让他们别动你。江凯不明白，他都不加入军方了，魏婴为何还要这样帮他？魏婴却笑道：“很奇怪吧？我为什么这么关照你？因为我这个人相信直觉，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你未来能成为强者，或许能强到整个国家都需要你的帮助。但我知道，在这末世，你只想保护你的家人。毕竟加入军方就要上战场，而战场也确实是危险的。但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。这世上总得有人站出来，去和那帮怪物战斗。或许有一天，我也会死在战场。但作为一个军人，能为国为民而死，我也心甘情愿。江凯，我不会干涉你的选择。但若是未来圣耀陷入危难之中，我只希望你能在有余力的情况下为圣耀而战。”几天后，江凯再度回归了鬼星。魏婴说的话还印在江凯的脑海里：“我真的能强到守护一个国家吗？算了，那是以后的事情。现在最重要的还是提升实力。”他查了下准备要去猎杀的怪物：幽灵女妖，精英级怪物，特性是伤害极高，能秒杀探险者，攻击带有破胆效果，并拥有幽灵体质。破胆女妖的尖啸能使10米内的探险者无法移动，产生强烈恐惧，而幽灵体质只有来自10米范围内的攻击才能对女妖造成伤害，也就是说要攻击女妖就会被破胆效果攻击。随后他转身打算去找上次说要一起组队的胡言。不久后，他在上次分开的地方看见一个女孩正举着牌子在路中间睡着了。江凯突然出现在他身后：“胡言，你不会从上次下线就一直在这等我吧？”“呜呜，江凯，我就知道你会回来的，我等了你好多天，这几天我还顺便找了个队友，我算出他对我们这次打怪有帮助。”江凯笑道：“这样啊，他在哪？”随后一个胖子走了出来：“您好，我叫阮宇，职业是酒鬼。”男主听后拔腿就跑。再见。胡言也没想到江凯反应这么大，连忙劝道：“凯队等等，你先听我说，你就带上阮宇吧，他吃苦耐劳，很听话的。阮宇还会烧火做饭，捏腿捶背，甚至他说只要你愿意带他组队，他一点战利品都不分。”江凯听到一点战利品都不分，顿时瞳孔收缩，然后立马回头握住阮宇的手：“阮宇同志您好，我是队长江凯，我刚刚第一眼看到你就觉得你是个人才，今后你就是我队伍里的一员了。今天作为队长，我必须义不容辞地带你们去刷幽灵女妖。”小胖子问道：“咱们队长一直这么现实的吗？”“不是，他只是有点抠。”为了证明女鬼比人更好看，胖子竟当起了女鬼的舔狗，他将女鬼强行扑倒，还要强吻女鬼。就在他快要亲到时，一声爆炸响起，他的女鬼老婆就这样被消灭了。原来男主今天带着胖子和胡言到幽灵女妖的地界打怪升级，就在他们十分小心地靠近女妖时，却听到了打呼噜的声音。江凯连忙提醒胡言不要发出声音，胡言一脸疑惑：“不是我发出的声音啊！”直到两人回头才发现是酒鬼职业的胖子发出的声音。果不其然，女妖也听到了这边的动静，她高高跃起向男主这边扑来，随后她发动了技能破胆尖啸，顿时音波席卷向男主三人。下一刻江凯和胡言都陷入了异常状态破胆，由于陷入了恐惧状态，他们的身体都动不了了。就在女妖要对他们下杀手时，胖子却像舔狗一样飞扑了过来，嘴里还喊着：“美人我来了。”下一刻女妖直接被他撞了个满怀，他将女妖压在地上，露出一副舔狗吃汉的表情，手还不断的在女妖脸颊抚摸，女妖人都傻了。江凯这边破胆消除，身体可以动了。女妖的破胆尖啸是有冷却时间的，现在正是出手的好机会。江凯射出手中的九节追命，此时小胖的注意力还在女妖身上，他对着女妖的嘴就亲了下去。就在他快要亲到时，一声爆炸响起，女妖被消灭了，击杀精英幽灵女妖一只。这边兴高采烈，小胖那边却是悲伤无比：“畜生啊，你们为什么要把我老婆炸了？”江凯无语，这家伙什么情况？胡言回复：“他是酒鬼职业，喝醉后有神丑倾向，越丑他越喜欢。”说完胡言兴冲冲地跑去女妖屋子找宝箱了。江凯看向小胖子思索：“酒鬼最招人嫌的一点就是喝酒后意识会失控，但这看似致命的缺点却也让他无视了女妖的破胆效果。”想到这里，男主露出了一个微笑。这时胡言也将宝箱拿了回来，当他看到江凯那邪恶的表情后，他浑身打起了冷战。不久后他们又找到了另一只女妖，江凯挥手道：“就决定是你了，阮宇，去吧。”胡言将小胖甩出，小胖如一枚舔狗炮弹飞出，径直冲向正在发动破胆尖啸的女妖。小胖的舔狗状态完全无视了女妖的破胆效果，他再次将这只女妖扑倒。熟悉的剧情，熟悉的配方，邪恶的江凯再次掏出武器，十把飞刀射出，精准命中要被小胖强吻的女妖。爆炸声响起：“探险者江凯，击杀精英级幽灵女妖一只。”小胖被刚才的爆炸轰飞，直接来了个脑袋着陆。江凯和胡言握拳：“漂亮！”趁着他还没酒醒，赶紧去刷下一个女妖。这个胖子喜欢丑女，越丑他越喜欢。原来胖子是职业酒鬼，喝醉后就会产生神丑倾向，长得越丑反而越对他的胃口。因此在组队猎杀女妖时，队友都怕得要死，胖子却主动扑上去将女妖推倒，不仅用手抚摸女妖的脸，甚至还要和女妖接吻。而队友则趁着这个机会把女妖杀了。就这样杀了35个后，胖子整个人都一懵了，队友却没良心的在那里开枪。
整个国王谷的女妖被刷完后，江凯升到了14级，还开出了两张技能卡。第一张技能卡是奇遇术，精神力强大的人可以施展出大范围的暴力。胡言已经达到了29级，精神力是他们中最高的，江凯便把这张卡给了他。胡言顿时泪流满面，他终于有了除算卦外的技能，不再是个只会算卦的废物。激动之下，他给江凯连磕了数头，头都磕起包了。看着胡言高兴的像个傻子，江凯也很欣慰。随后他拿出第二张技能卡，这是一张能激活隐藏职业额外技能的技能卡。男主使用后，鬼星智脑老婆就出现在了帝君的铁粉面前。恭喜隐藏职业赌徒激活额外技能赌场扒窃。当赌场扒窃开启后，周围没有一个探险者关注到赌徒，赌徒都将窃取到关注者千分之一的总属性增加到自身。30分钟后，技能和增加的属性都将移除，江凯顿时抓狂，犹如80抽后出了个常驻五星。这么珍贵的额外技能卡，却出了个只能窃取别人千分之一的总属性，就算对方有1000点属性，那他也只能加一点。就在江凯沮丧时，胖子终于酒醒了。他虽记不起酒醉时的事情，但却有一种心痛的感觉。大好人胡言过来提醒了一句，鬼星第一深情，你忘了昨晚痛失35个老婆了吗？顿时昨晚酒醉后的记忆涌入脑海，胖子直接吐了起来。过后他痛哭流涕，我是酒鬼职业，会忍不住喝酒，拖了队伍的后腿，很抱歉。队长，你要是对我不满意的话，我现在就离队。江凯却递了一件装备给他，说什么呢？你可是昨晚的大功臣，诺，这件装备归你了，要是没有你，我们可杀不了那么多女妖，你才是这一趟的队伍核心。胖子感动地说道。不，凯队，我之前说了不要装备的，你能让我入队我就很开心了，要不是你也没人要我。江凯强硬道，我是队长，我叫你拿着就拿着，而且装备胡言也有份。胡言听到他也有份，顿时眼神发亮地看向江凯。此时江凯在他眼中已经变成了一位叼着花撒着币的英俊美男子，两人顿时秒变江凯的小迷弟，然后疯狂磕头。凯队，今后我们跟定你了，我们生是你的鬼，死是你的死鬼。不久后，男主来到鬼星物品交易处，上次帮他卖东西的小姐姐已经变成了销冠。这次江凯把刷女妖的材料都卖掉后，一共获得了840万圣药币。江凯一脸兴奋，这样他大哥和妹妹以后的生活费就不用担心了。随后江凯重新换了一身装备，首先是暗夜长裤，可在夜间进入隐身状态3分钟，然后是幽灵级甲，每10分钟能发动一次虚化，免疫一次物理攻击。换上装备后，江凯感觉自己又比之前强了，就算是和20级以上的探险者对战，他也有获胜的信心。就在这时，小胖子抱着根木头向他走了过来。凯队，我帮你把追命改造了一下，你看看效果吧。他直接把飞刀丢向了江凯。江凯大惊，小胖你干啥？炸了你35个老婆还是记仇了吗？结果飞刀快触碰到江凯时，小胖抛弃手中的木头，大喊一声回来，飞刀竟直接返回，顺带削断了木头，然后被小胖抓住。原来小胖看到江凯战斗后要经常去捡回追命，很麻烦，他就帮江凯在追命上加了强力磁石。江凯兴奋道，太好了，这样以后我就不用担心手里还剩多少追命了，而且刚刚追命被吸回后还能对途中的物体造成伤害。小胖你简直是个改装天才。小胖憨憨道，真的吗？凯队，江凯为了给小胖信心就对天发了个誓，是真的。下一秒一道雷声响起，然后天空就下起了雨。小胖看向江凯，队长你刚才不会是在骗我吧？就在江凯不知道怎么回答时，胡言出现，说他终于学会了奇雨术，但就是感觉没啥用。江凯分析道，怎么会没用？你看这些人都在阴里躲雨，如果能让雨再大点，大到严重阻碍敌人的行动，那敌人就成了火把，到时我想杀谁就杀谁。胡言听后顿时信心大增，好的凯队，我一定会好好修炼奇雨术的。就在这时，江凯听到了一行人在议论皇家的事情，他立马询问那人，皇家怎么了？三人很诧异，这么大的消息你居然不知道。随后江凯就得知了一个惊天大消息，皇家竟要带20万人去猎杀王吉豹。如今兽神在地球肆虐，每个国家只有从鬼星获取到资源才能去对抗兽神，但鬼星资源都被各种 boss 占据，只有打败 boss 国家才能开辟新的领土获取资源。而鬼星上怪物等级从低到高分为普通级、精英级、战将级、统领级、王级 boss、 地图 boss 以及守卫之主，其中王级 boss 就是需要集合几十万人才能与之一战的恐怖怪物。而皇家居然要带领玄武工会为国征战做贡献，江凯陷入了沉思，难道黄伟一家改邪归正了，成为了魏指挥说的心怀天下的那种人吗？想到魏婴曾经对他说过的那句话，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，这世上总得有人站出来去和那帮怪物战斗。看着水中的倒影，江凯喃喃自语，黄伟都这么做了，那我是不是也该去为国出一份力？鬼星、永动岛、江凯三人被冻得瑟瑟发抖，他们也没想到永动岛这么冷。这时有人朝他们大喊了一声，你们是哪队的蠢货？不知道没开战前湖面上不能走吗？江凯很困惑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来，请问为什么不能在冰面上走？男人大骂道，蠢货，永动岛下方全是怪物，你们这样在冰面上走，不知道会惊动下面游荡的怪物吗？话落，一只鱼人就从冰面窜了出来，江凯三人被撞得摔在冰面上，这是一头22级的双足鱼人。江凯连忙拉着胡言和胖子后腿。男人看见这一幕不仅不帮忙，还戏谑道，三个蠢货，22级的鱼人可是需要20级以上的队伍才能对付的，而且鱼人最擅长近身攻击，看来你们死定了。此时鱼人已经拿着叉子冲了过来，目标直指站在最前方的江凯。胖子和胡言同时大喊，小
小心，凯队。就在鱼人刺中江凯的一瞬间，江凯发动了幽灵铠甲的虚化，虚化结束，他手中已经多出了八枚飞刀。给我死！八枚飞刀齐齐射向鱼人的脑袋，飞刀触发了火焰和暴击效果。刚才嘲讽的三人顿时瞪大了眼睛。什么？他不仅躲过了鱼人必中的近身攻击，而且需要人均20级的队伍才能解决掉的22级鱼人，被他一个10几级的秒杀了。江凯握了握手，果然，活动了一下筋骨就不冷了。江凯朝着飞刀招了招手，九节追命便从鱼人身上飞出，重新回到江凯身前。现在我的力量是76点，只要触发暴击，最低也有15200点伤害，这还没算上追命的暴伤加成。目前我这个伤害，只要是20级左右的，不管是怪物还是探险者，应该都扛不住我一下暴击。这时胡言已经帮江凯把鱼人尸体给收了起来。就在他转头看向刚才那三人时，那三人立马乖巧的来到他身前。江凯向他们询问了黄伟的位置，得到黄伟的位置后，江凯只身赶往了这里。他不想胡言和胖子掺和到他和黄伟的事。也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影出现，江凯开心道：“黄伟。”来人正是黄伟，他穿着一身岩石的铠甲，平静的注视江凯。江凯主动开口：“黄伟，知道你要为国讨伐报后，我对你刮目相看，我觉得我们可以放下恩怨，而我也愿意在永动岛上贡献一份力。”结果下一秒，一道剑光反射在江凯脸上，黄伟朝着江凯一剑劈下，还好江凯反应快躲了过去。江凯大惊：“黄伟，你做什么？我是来和你和解的。”黄伟阴沉着脸冷笑道：“哈哈哈，和解？你他妈杀我在先，让我做了那么久的心理治疗，现在你跟我说和解就和解。自从上次你杀了我，我一直想找你报仇，可军方却下令让我家别动你，我怎么可能咽得下这口气？于是我就来到了这里，我主动参加讨伐王级 boss 的战役，就是想用这份功劳来要挟军方别再保护你啊。”江凯震惊了：“你讨伐王级 boss 的目的只是为了这个？”是啊，但我没想到你会主动找上门来，反正大战在即，我就先虐杀你，再拿杀 boss 的军功去军方那抵罪。原来是我想多了，你还是那个小人黄伟，但你想杀我，还是一起上吧，毕竟你们猎鹰五队可是被我团灭过。黄伟手下闻言顿时笑出了声：“我呸，你能团灭猎鹰五队肯定是靠军方的暗中保护，咱少爷10级加一身 S 级装备，杀你还需要帮手？就是这小子菜的我都……”说到一半，他眼睛忽然瞪大：“等等，这小子和少爷同期的，怎么这么快就14级了？”下一秒，场上就传出了黄伟的惨叫声：“啊呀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他的攻击会着火？快快去救少爷！”江凯冷漠道：“不用去了，他死定了。”但下一刻，黄伟居然从火中站了起来。不，我还没死，我的装备能锁住1%的血量。快，你们快替我杀了他，要给我把他狠狠折磨到死。来了来了，面对高出自己15级以上的敌人，江凯不仅没有害怕，还选择了主动出击。四枚9节追命飞出，然而飞镖在经过敌人身边时，却一个也没中。敌人嘲笑：“这么多飞镖，一个也没中，不会是看到我们都是30级左右，就被吓得手抖了吧？”说完，他便持刀直接冲向了江凯。结果江凯手一抬，镖来，一枚飞镖便从身后击中了男人。飞镖上的火。附魔触发，男人瞬间被火焰吞没，其他三人都被吓坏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飞镖怎么飞回来了？江凯冷漠地看向敌人，这还是他第一次在实战中运用飞镖召回的技巧杀敌，这种出其不意的方式竟然如此轻松的就解决了一名32级的探险者。下一刻，江凯闪身到另一名敌人身后：“就你了，9节追命，给我回来。”下一秒，一枚飞刀从前面击中了男人的身体，飞刀燃起一团火焰，下一刻男人被火焰吞没。听到同伴发出的惨叫，剩下两人都被吓坏了，这是什么技能？为什么伤害会那么高？难道这小子是扮猪吃虎的大神吗？一旁的黄伟听后大骂：“蠢货，你们难道看不出来他擅长远程攻击吗？你们一起上，进他的身不就行了？”黄伟得意：“这世上就没有能难住我点子王的人，江凯一定是擅长远程攻击的刺客职业，所以伤害才会那么高，但只要被近身的话，那他就秒杀了两名近身的敌人。”黄伟顿时被噎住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说好的远程职业不善近身呢？”解决完所有敌人，江凯向黄伟走去，他眼神凌厉地看着黄伟，取出三枚飞刀说吧，你想怎么死？黄伟一脸惊慌：“不，你不能杀我，你再杀我就是真的不死不休了。”看着如此懦弱的黄伟，江凯换了一把武器，他将第一次杀黄伟的铁签取出：“黄伟，我本打算将我们的恩怨一笔勾销，但你实在让我太失望了，既然你非要杀我，那我也不能不回你。听说你上次被我杀出了心理阴影，那这次也不介意让阴影再大一点点吧。”下一刻，铁签直指黄伟的脑袋。红明了红明了，江凯红明了。在杀死黄伟四人后，虽然他的等级从14级飙升到了17级，但系统的警告也随之出现：“由于您击杀超过10位同阵营探险者，获得嗜血杀手惩罚。”随后就是嗜血杀手的介绍：处于该状态时，将被周围所有玩家察觉到所在位置。嗜血杀手被击杀时，被掠夺的经验将提升至3倍，使用10滴忏悔之泪可消除嗜血杀手状态。江凯当场愣住，他终于知道击杀探险者经验那么高，为什么没人这么做了。得到这个惩罚的人，妥妥就是一个高额的移动经验包啊，再加上他本身的加倍天赋，获得的奖惩都会触发双倍效果，还有 1% 概率触发10倍效果。要是他倒霉一点的话，死一次就会被掠夺30倍的经验，直接被掠夺回1级都是有可能的。想到这，江凯不敢再留在原地，看来以后不能去人多的地方，而且要想办法找到忏悔之泪。
消除这个状态才行。永动岛皇家驻地，黄伟的父亲坐在首座上发出暴怒。什么？黄伟被人杀了？你们是怎么保护他的？我都打好噱头说是我们皇家父子三人一起为国而战，结果他死了，这不是让我在全国人面前失信吗？黄伟的哥哥黄达问道。父亲，那接下来该怎么办？黄通一锤敲在桌子上，直接开战，我们直接去拿下王吉豹。等拿下豹后，我们就能以军功要挟军方别再护着江凯，到那时我要让那江凯付出最惨烈的代价。与此同时，重新归队的江凯被队友问头上怎么多了个称号，江凯来不及解释，拉着队友就走，生怕被皇家的人发现。也就在这时，一声号角声响起，江凯疑惑，这是战争号角，怎么现在响了？难道皇家提前开战了？这时胡言突然说道，凯队快看那边。只见不远处冰湖湖面居然裂开了一道巨缝，随后地面开始颤动，紧接着一只只怪物也跟着出现。片刻后，一座冰山拔地而起，上面站满了怪物，且每一只都是面目狰狞的鱼人。江凯三人也被这一幕给震惊到了。而在冰上的山顶，一头蓝色的鱼人正端坐在鱼骨王座上，他就是这次皇家要讨伐的王吉豹，冰封鱼人领主。胡言紧张道，那就是 boss 吗？好恐怖。江凯眼神凝重，是啊，好强的压迫感。胖子心有余悸，还好他不是母的，我也没喝醉酒。紧接着便听到一声咆哮，战场上的战士们，王吉 boss 冰封鱼人领主已经引出来了，所有人准备好迎战，此战若是胜利，你们不仅能得到丰厚的报酬，还能帮助圣耀拿下领土资源，让你们的家人在未来免遭受神的侵害。所以不管是为了当下还是未来，我们都必须拼上一切来赢得胜利，哪怕是为此而亡。战士们，当箭矢离弦就已经没有回头路了，那么此次王吉 boss 战正式开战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和王吉 boss 冰封鱼人的大战终于开始了。无数探险者向着鱼人冲去，队友让江凯离开，江凯却说不用了，因为开战后皇家可没空管他， boss 战难得一见，现在正好可以长长见识。此时探险者大军已经冲到了鱼人面前，就在他们要发动攻击时，冰川下突然冲出一道巨大黑影，那是一头25级的双足鱼人。领头人见状鼓舞道，大家别怕，不过是一条臭鱼，我们人多势众，直接和他拼了。结果下一刻他就被鱼人吸进了嘴里，咔嚓一声，嘎嘣脆，他像饼干一样被吃了。这一幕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。远处观战的胡言见状心有余悸，原来一只普通的鱼人对探险者来说就这么强了。小胖补充道，而且我感觉鱼人的数量很多。江凯分析，据说这场 boss 战只要 boss 不死，鱼人大军就会源源不断出现，所以此战的关键并不是20万探险者和鱼人大军的战斗，而是那些高端战力中的超凡者们和王吉 boss 之间的战斗。注意，我们八人小队已突入 boss 区域，一起出手迅速解决掉这家伙，不要大意，都拿出全力。随即八人齐齐冲向 boss， 他们毫无保留地用出了自己的最强一击，绚丽的光芒在场中瞬间爆开。胡言和小胖惊呼，好强，这就是超凡者吗？看样子 boss 要被打死了。然而江凯却否定了他们的看法，他开启了鬼眼专注，清晰地看到战场上 boss 和超凡者们的状况。八人联合施展出的最强一击，竟连 boss 的防御都没破，超凡者们也张大了嘴巴，这怎么可能？下一秒鱼人领主一叉劈下，八人被轰飞，瞬间失去了生命体征。这就是王吉 boss 的恐怖战力，一出手就秒杀了八位超凡者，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。江凯见状也是紧咬牙关，这样的王吉 boss 真的能打得过吗？下一刻，一位手持银枪的男人回应了男主，他居然一人冲向了鱼人领主。江凯不敢置信，刚才那八人都死了，他怎么敢一个人上？就在男人冲上来的同时，鱼人领主也一叉刺向了他。在所有人惊愕的目光中，震惊的一幕出现了，男人一枪挡住了鱼人领主的攻击。鱼人领主第一次露出了诧异的眼神，最为震惊的还是在场的探险者。只听男人淡淡开口道，哼，刚才我的队友是故意以身赴死的，你不会以为我们是你随意一击就能斩杀的吧？此人正是玄武工会第一强者蒋放，职业枪兵，原来他的天赋是王者的祝福，周身每死去一个超凡队友，他将获得 25% 的力量提升，真是队友祭天，法力无边呀。蒋放跳到 boss 肩上一枪划过，击破 boss 护甲，鱼人领主肩头顿时出现了一道血口，众人大喜，看来这位大神有希望击杀 boss。 玄武工会会长黄通更是一脸胜券在握，哼，真以为我们玄武工会弱吗？刚才被杀的超凡者都是我们为了给蒋放提升力量的预谋，因为蒋放本就是以一当时的强者，再加上王者的祝福提升 200% 力量后，现在蒋放一人就是堪比一支20人的超凡者军队。场上蒋放不断的在鱼人领主身上来回攻击，黄通见状已经认定这一次讨伐不出意外的话他们必胜。然而不出意外，出意外了，一只32级的精英级海鱼人悄然出现在众人身后。黄达突然向他父亲报告道，不好，父亲，我们监测到永动岛后方有大量鱼人在赶来。什么？你说海里的鱼人大军也被召唤来了？来了来了，突如其来的海鱼人大军打乱了黄通的作战计划。玄武工会最强者蒋放之所以能安心打 boss， 是因为有着20万战士在帮他对抗普通鱼人。现在战场被分割成了5个区域，每个区域都有着对应等级的探险者和鱼人战斗。而现在黄达检测到有几百只30级以上的精英海鱼人正在靠近，如果他们加入战场将会打破平衡，到时蒋放不但会被影响无法击杀 boss， 更严重的还会导致作战的20万探险者死在这里。黄通目眦欲裂，蒋放击杀 boss 至少需要30分钟的时间，他问黄达海鱼人大军还有
有多久抵达。黄达看着腕表回复，最多十分钟。与此同时，江凯身后出现海鱼人后，他立马射出了三枚飞刀，飞刀命中海鱼人的身体，瞬间将海鱼人秒杀。探险者江凯击杀精英海鱼人一只。胡言心有余悸，凯队，周围怎么突然来了这么多海鱼人了？我们赶紧离开这吧。江凯看着战场，犹豫要不要走。现在战场上似乎处于一种微妙的平衡，如果这批海鱼人加入战场，或许会导致整场战斗失败。他眼神一瞥，看向在山顶指挥的黄通。黄通是他的仇人，如果皇家战败了，他很乐意看到。但被喊来作战的20万探险者是无辜的。想到这里，江凯闭上了眼睛，他又想起了那个老头曾对他说的话：或许有一天我也会死在战场，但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。这世上总得有人出来，去和那帮怪物战斗吧。片刻后，江凯有了决定：你曾经保护了我和我的家人，今天换我来保护你的战士好吗？他走向胡言和阮宇说道：胡言、阮宇，我们不走了。胡言和阮宇都露出了错愕的表情。不仅如此，我还需要你们把周围的海域人全都引到我这来，我要一个人把他们全部解决。胡言和阮宇顿时惊掉了下巴。十分钟后，战场还在进行着惨烈的厮杀，看着同伴不断倒下，一名受伤的探险者劝阻道：队长，别打了吧。很多人都探查到后方有大批海域人逼近，等那些海域人也包围过来就全完了，我们还是抓紧逃吧。队友闻言也萌生了退隐。是啊，死了可是一个月不能上线啊，一个月不能赚钱，大家都会被房东赶出大街的。就在他们准备退走时，队长走了过来：不用走了，你们难道没发现吗？从开始探测到海域人已经过去十分钟了，说好的海域人十分钟到战场，但现在却一只都没有出现，这说明了什么？大家都看向队长指的方向，那里是海边的位置，但却没见到一只海鱼人过来。众人这才反应过来，随后纷纷猜测，难道是皇家有后手？而那位队长给出了他的判断，这说明后方应该有很厉害的人物出手了。不过能挡住那么多海鱼人，应该是有一支实力很恐怖的探险者队伍在作战。然而他却猜错了，此时海鱼人正在追逐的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江凯。面对鱼人的疯狂追击，江凯没慌，还露出了微笑。他一个急停，回身拿出九节追命夹在手中，暗器发出的红光也预示了两个鱼人接下来的命运。一次击杀200多头海鱼人，这也没谁了。就在刚刚，两头海鱼人想要攻击江凯，江凯直接从两鱼人之间穿过，随后他们便被火光吞没。江凯回头观望，总是一两只过来，杀起来还是太慢了。也就在这时，胡言引了一大批海鱼人过来，还有小胖也是。江凯站在路中间蓄势待发，干得好，接下来交给我就行，你们两个快躲起来。两人路过江凯时担心地问道：凯队，引来这么多精英级海鱼人，你杀得完吗？是是啊，凯队，你刚才杀一两只都费劲，面对汹涌而来的怪物，男主承认，确实我目前单杀一只两只是有点费劲，但你们不知道的是，其实比起单杀，我更适合群攻。说完，江凯周身出现一圈火光，那是飞刀向四周射出时留下的火焰。数秒后，火光冲天而起，所有鱼人被消灭。一条系统提示弹出：探险者江凯击杀精英海鱼人257。胡言和阮宇都惊呆了，没想到队长的实力这么可怕。与此同时，探险者也看到了后方的大爆炸。黄达连忙报告道：父亲，后方的海鱼人好像大面积消失了，是您请的军方赶来了吗？黄通也摸不着头脑：军方不应该呀，我刚刚才去联系的军方，军方赶来的效率能有这么快？沉思片刻，他不再理会，而是发布命令道：罢了，既然军方来了，就通知所有人平衡好战场，好让蒋放一人安心解决 boss。 而蒋放这边，在和鱼人领主大战半个小时后，终于打掉了他三分之一的血量。探险者见状纷纷欢呼，但他们高兴太早了，鱼人领主的鱼叉突然加快，势大力沉向下劈去，蒋放却没能在第一时间反应过来。黄达惊呼：当心，掉血三分之一， boss 进入第二阶段狂暴， boss 狂暴阶段攻击速度会快到几乎不可能躲开，所以蒋放只能硬接下这波攻势。攻击密如雨点般落在蒋放的防御护罩上，仅仅片刻，蒋放手中的银枪便支撑不住被打断，而他身体也被迫承受了接下来的所有攻击，生命值直接掉到了 5%。 所有人都担心地看着这一幕，那位大神是要死了吗？蒋放却咳着血说道：哼，畜生，你以为你这点伤害就能杀了我吗？说完，他身上便缭绕起了蓝色的光芒。只听他大吼一声：超凡天赋，战役化甲，无敌了无敌了，窃取20万人的属性加给自己，属性瞬间暴涨上万点。还有比这个更恐怖的技能吗？就在刚刚，头顶着嗜血猎手的江凯出现在20万探险者大军中，因为这个红名称号，附近所有人都接收到了系统警示，只要杀了这个红名的人，他们就能掠夺这个人死亡后的三倍经验奖励。男主也正因为这一点获得了20万人的注意，因此他才有机会发动那个一次性的特殊技能赌场爬窃。周围没有一个人关注到男主，男主就能窃取 0.1% 的总属性加到自己身上。30分钟后效果一出，虽然每个人只能窃取 0.1% 的属性点，看似很少，但是这里有20万人了。就在这一瞬间，所有人都感觉自己好像少了什么。随着属性点的窃取开始，江凯的属性点不断暴涨，瞬间就涨到了数万点的恐怖程度。男主的仇敌黄达震惊了：父亲，我的腕表检测到江凯的属性发生了恐怖的变化，他的总属性好像超过了85级的蒋方。黄通顿时惊了：
什么？一个20级的小子，属性怎么可能比增幅了10倍的蒋放还高？黄通还没震惊完，他儿子又给他报了个更惊人的消息：父亲，你快看，他居然朝着 boss 跑去了！什么？他疯了吗？他想要抢 boss！ 此时，江凯已经冲到了战将级鱼人的区域，突然，一头51级的战将鲨鱼人拦在了江凯前面。要是属性没提升前，江凯肯定会毙了，但现在他可不怕。黄通父子也注意到了这一幕，他们也想看看江凯的实力是否真的提升了。就在鲨鱼人咬向江凯的那一刻，江凯也挥出了他的拳头。鲨鱼，别挡道！江凯一拳轰在鱼腹上，也如同击打在了所有人心上。他们都想知道结果如何，结果鲨鱼人一拳都没扛住就倒下了。江凯则快速的穿梭到了下一个战区——统领级鱼人战区。这里的统领级鱼人全都是70级以上的，很凶很凶。就在江凯想要翻越这座高山时，鱼人统领居然用出了音波攻击。由于音波攻击的范围大，江凯也未能幸免，他顿时捂着耳朵被控在了原地。黄通见状不由得意一笑，哼，不自量力。统领级鱼人的吼声是要有特殊技能或装备才能免疫的，他空有属性，能有什么用？此时统领级鱼人已经挥掌准备拍向江凯，江凯捂着头跪在原地，这一击要是打中他不死也得重伤。就在队友纷纷替他感到担心时，一位拿着啤酒的大肚腩站了出来，他红着脸大吼道：我阮宇一生不弱于人。说完他便冲了出去。美人，我也不比我队长差，你别光勾引我队长啊，也来勾引勾引我。胖子一个头锤直接撞到了统领级鱼人的头上，他再次怒吼：我这样的高质量人类男性都无法吸引你吗？那就让我给予你一个跨越种族的吻吧。他是超凶的绿皮女鱼人，他是喝醉就有神丑倾向的胖子。为了帮队长拖住这个敌人，他毫不犹豫冲了上去，先给女鱼人来了个大摆锤，然后竟直接贴在了女鱼人的嘴。原来他在亲女鱼人的嘴，女鱼人也猛了，手都在颤抖。他长那么大，还没被人这样轻浮过。顿时羞红脸，一巴掌将胖子拍在地上。胖子虽然被拍得口吐鲜血，但还是不忘调侃道：有性子挺泼辣的嘛，我就喜欢你这么有个性的。原来胖子进入了醉生梦死状态，可大幅降低受到的伤害，但会让人神志不清。黄通父子顿时震惊了，这是谁的部将？这么猛？围观群众也张大了下巴，居然能无视鱼人统领的吼声，还硬抗了一记攻击。就连见多识广的军方教官也汗颜，居然一个人就吸引了鱼人统领的仇恨。此时身为队长的江凯已经恢复了行动。阮宇，你怎么跟来了？我不是叮嘱你们俩不要跟过来吗？胡言却回道：队长，你不会以为我们会丢下你吧？看我的无敌奇雨术！随后他来到江凯身边说道：队长，你快走。阮宇坚持不了多久，他跟鱼人统领的等级差距太大了。此时胖子再次扑向女鱼人统领：鱼人老婆，我又来了。江凯愣住了，你们？片刻后他释然了，好吧，真是拿你们没办法。此时天空电闪雷鸣，即将下雨，其他人见状却发出了质疑声：那女的发动了奇雨术，这玩意有个屁用？这么多鱼人难道还会被雨水呛死吗？胡言不屑道：哼，这些人连基本的物理学都不懂吗？但还是有人发现了不对劲。不对，大家快看天上。此时天空落下的并不是雨水，而是一块又一块的冰雹。场上不管是鱼人还是人类都发出了哀嚎：啊呀，这什么玩意啊，不是奇雨术吗？怎么变成冰雹术了？而且这技能怎么敌我不分呢？打得我疼死了。胡言见状却是兴奋无比，哈哈哈，利用永动岛的极寒天气，奇雨术当然会变成大冰雹了。以前我一个攻击技能没有，现在我能一次揍20万人，爽啊。这么精彩的剧情当然要有女朋友一起看。想谈恋爱的兄弟，是不是身边总遇不到满足你要求还对你心动的女生？去牵手啊，不怕提要求，要求越多帮你找得越准。找对象就用牵手，快去试试吧。随后他又看向江凯道：凯队，你说过的，只要我的奇雨术能阻碍敌人的行动，那么敌人就会变成你的活靶子。现在我的冰雹吸引了鱼人的注意力，他们放不出吼叫攻击了，你可以轻松杀过去打 boss 了。队长，要记住我们是一个团队，你不用一个人战斗。江凯这一刻才意识到他太小瞧自己的两个队友了，之前他遇到什么怪物都是一个人上，但其实他也是可以依靠队友的。是啊，我为什么要一个人呢？胡言软语，是我小看你们了。那托你们的福，这些碍事的家伙。数道流光划过，场上顿时爆发起了一道道火光，这些家伙我就先解决了。这一波秒杀操作再次震惊了场上所有人。什么？那江凯把统领级鱼人都杀了，我们十几个团队才能抵抗到现在了，这实力他到底是什么怪物？凯，太好了。江凯不再停留，急速向着 boss 奔去。我现在增强的属性本身就强得可怕，这要是再触发暴击，现在就是天王老子也拦不住我。片刻后江凯停下了脚步，终于到你面前了。刚才远远的看你还觉得挺厉害的，但怎么走近才发现你原来那么丑啊。